欢庆的时刻啊，总是免不了要来一些酒品，尤其是葡萄酒。但是葡萄酒喝完之后，很容易让人出现一种无法控制的状况，很多时候就会有一些扫兴的情况出现。所以啊，今天我们想分享给大家的是一款能够让全家老小，包含孕妇，都可以一起享用的无酒精葡萄酒饮。哦，它是来自于澳洲伊威这个酒厂。哦，那使用的是澳洲本地的一个葡萄来酿造。首先在旁边这一款呢，它是混酿的无酒精葡萄酒饮，它的特色啊，就是它会有一种酥脆新鲜的气泡感受，然后它会有丰富美味的水果风味，哦，特别是成熟的苹果风味，还有热带水果与柑橘的一种微妙的混合在一起的风味，然后酸甜非常的平衡。就是我认为它是在欢庆的时候，哦，就是在餐前你吃的 cheese 片的时候啊，一个很棒的一个搭配，然后也是开胃。另外这一款它是同一个酒厂，也是伊威的，它叫做粉红莫斯卡托，哦，它是有比较丰富的花香，然后再加上荔枝、桃子、柑橘的这些水果交织而成的，也是酸甜蛮平衡的风味啦。哦，然后我认为它的那个在欢庆时刻啊，它的颜色也特别的讨喜，能够让整个餐桌啊增加一种不一样的感受风味。然后它会有一种淡淡的气泡感，哦，就是这两瓶都会有绵绵密密淡那种舌头上淡淡的气泡感。那这一瓶特别会有一种那个玫瑰花瓣，还有土耳其软糖那种精致的口感，哦，它是使用脱醇的技术，所以基本上它已经没有酒精的状态了。因为把酒精的成分，也去除掉，所以它的卡路里也相对会比一般的红酒白酒低很多，所以可以让大家在这个欢庆的时候更加的没有负担，而且也会更加的宾主尽欢。